順境相伴，逆境見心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風平浪靜時圍繞身邊之人，落難之時先見真實本心。一切順遂嘅時候，身邊永遠好多熱情陪伴者，人人都願意同你交好。一旦跌入低谷，遭遇挫折，大部分人會悄悄遠離，唔願意沾惹你嘅困境。只有少數人唔計較你嘅得失，依舊守在身邊不離不棄。順境嘅陪伴大多帶有私心，逆境嘅相守先係真心。相患難與共先係緣分，順境來嘅人多數只識趨離。難道順風順水時結識嘅陪伴，經得起人生喜樂考驗？我係子琳，歷經喜樂便稱真心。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